主，我们在你的面前，奉你的名，在这边让你一起聚集。主，我们要在你的圣殿当中，我们献上你的感谢，因为你的慈爱跟诚实永远在当中，永远长存。主耶稣，在当中，我们虽然有行过困苦患难，让我们相信你的话语，你将我们从死荫幽谷当中，为我们预备永远的宴席。因为你的话语这样告诉我们，耶和华是我的牧者，我必不缺乏。你使我躺卧在青草地上，引我到可安歇的水边。你使我的灵魂苏醒，为了自己的名引导我走在正路。我虽然行过死荫的幽谷，也不会怕任何的灾害，因为你与我同在。你的杖、你的竿都要安慰我。在我敌人的面前，我有蓝色宴席，你用的你的油膏了我的头，使我的乳杯满溢。主耶和华，我一生一世都要在你的殿中到永永远远，因为我们相信你从未离开过我们，你的恩典是这么的永远，你的恩典是这么的不朽。耶稣，我们弟兄姐妹，什么时候敞开我们的心，在你的面前，我们要跟你呼求。耶稣，因为我们知道，自从造天地以来，你的神性、你的永能是明明可知的，是我们眼睛看不到，但是借着你所创造的东西，主，我们就知道这是你的推诿的事情。耶稣，我们知道你是早存在、以前存在、永远存在的耶和华，求你的灵这个时候与我们同在，充满在这个殿中，让我们在这殿中。只要奉着你的名，让你的殿中，主，我们必将我们的困苦，主，我们必将我们的患难，在你面前全然的交托，我们就能够在你的怀抱当中，主，我们要自由的唱歌，主，我们要在你的话语当中，你得着力量，求你与我们同在，献上我们满心的感谢与赞美，祷告配是奉主耶稣的圣名祈求。